现在小孩谈恋爱，有一些吧，看他们长不大，有一些看他们长太快。就你们这种瞬间在这么大学毕业一年之内就迅速进入老夫老妻的这个模式状态，也很神奇。一两个月没见面是吗？在同城？一个月没有两个月。一个月没见面是吗？为什么会出现这种状况呢？为什么我说你们提前进入一个老夫老妻的模式？哎，对了，我先问你一个问题啊。你是真不想分手是吗？我肯定啊，不想跟他分手、啊。你爱他吗？我感觉我爱他。有爱的是吧？我提好几回分手了，我都没回过他，我就是不想跟他分手才不回他的。我爱他，我不想跟他分手，但是我不想陪他，看着他就烦。我跟他说一遍我就烦，我怎么都不高兴，我这也不高兴，那也不高兴，在一起都不高兴，但是我就不要跟他分手。有没有觉得自我矛盾？那倒没有。你能解释这个自我矛盾吗？我感觉我平时假如跟他聊天什么的，有时候也到了一个很大的世界里面，他对于你的需求没有那么强烈，所以我建议你们啊，心平气和地谈一下。就如果他真的对你需求没有那么强烈，那么你们先分开一段时间，我觉得也是可以的。等到他想清楚，你也想清楚，等到你们两个人发现我们真的是离不开，那个时候我们再在一起。两个人在一起是要有灵魂和生活的契合，你们现在只有情感的契合，没有生活的契合，那当然是有问题的。趁现在还年轻，他要多看看世界，你也可以多看看世界，不要只看到一片天空，要看看满天的星光。谢谢大家。